大家好，我是郭俊佑。好了，我们今天就来剥虾子哦。那现在手上这是一个熟的虾子哦，那就刚先把头再剥掉。好的，虾子有没有觉得很难剥呢？今天就教大家如何轻松的剥虾子哦。首先，虾子煮熟之后呢，它这是它的头的部分哦。那怎么剥？这是一、二、三，也就是在这一节的部分进行剥除哦。前面三节的壳呢，就完整的被剥下来，后面的也非常方便哦。这边拉着一剥就下来了。所以呢，简单的三步骤就可以轻松剥完一只虾子哦。再沾点酱油就可以了哦。